五妹妹要来参加这个潮鞋走秀呢。小五妹妹，你怎么来参加这个走秀呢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呀，你是想来这边去找唐三哥哥。我那么喜欢你，我一定会帮助你的。来，在这个地板上，我们就换上这个跳舞鞋，哇，跳得好漂亮。在这个冰面上，我们就换上这个滑冰鞋，你会走得特别快呢。在沙滩上就换上这个拖鞋，你们快看呀，小五妹妹直接又跳到了终点，她终于见到了唐三哥哥呢。还有这么多的小哥哥在为你们拍照留念，还在为你们祝福呢。天哪，太棒了。哎，这不是竹竹青吗？你怎么也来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要去找你的淡露白对吗？哈哈，竹竹青，我也非常喜欢你，你和小五妹妹还是好姐妹呢。来，我也来帮助你。来，在这个沙滩上换上这个拖鞋，在这个泥泞的路上换上这个大靴子，它就不会粘你的脚了。在这个冰面上就换上这个滑冰鞋。你们快看，我们的竹竹青他也走到了终点，他呀也终于见到了他的淡露白呢。天哪，你看这些小哥哥们也在为他们祝福拍照和留念呢。什么？我听说那个比比东他也要来走秀，太过分了，那个家伙那么坏，我呀一定要收拾他，给他弄一个自创地图，哈哈，我给他弄这么多的使者路，再给他弄上这个泥泞的路，还有这个熊熊燃烧的火焰路，这个路最难走了，再给他弄个什么路呢？我想一想，再给他弄这个大水池子，然后呢再给他弄设计一个下雨的路。对，好，来你走吧，哈哈，这个攀岩路我给你换上天使鞋，你不是那么有本事呀，你倒是给我飞起来呀，你怎么不飞呀？哼，小五妹妹和竹竹青就在前面，你飞来呀，你去找他们呀，你呀是追不到他们的。哼，这个泥泞的路我给你换上这个攀岩鞋，你快跑呀，你怎么跑不起来啦？哈哈，他粘住你的鞋子你是走不起来的。这个是这个啊呀，它还飞起来了哈！你给我下来吧，这个大岩浆呀，我要用这个大岩浆哈烧你的脚，把你的脚都烧疼烧肿了，然后呢再用这个大水池把你泡上三天三夜，都把你给泡肿了哈！你还是放弃吧，小五妹妹和竹竹青早就离开这里了。